白沙屯妈祖饭店过后，就开始出发，要进行这9天8暝北港进香。今年要到18万名香灯卡做伙去进香。白沙屯妈呢，今仔日是自驾伫咧台中大甲镇南宫。不过有信徒发现讲，有人无甲物件食好了，就拼伫咧涂骹，实在是真讨债。另外，中华新港进前轰动到3只地啊，也有2个呢姊妹啊，也搁伫咧住院当中。因为家属要摆这点心担，希望讲这白沙屯妈来斗保庇，帮助囡仔渡过难关。白沙屯妈来啊，乱桥入来台中大甲市区，信众就等这个时阵准备软桥卡。随行的人规路跟随排做真长的人阵，有几落公里。苗栗白沙屯妈进香18开始展开9天8暝行程。70包哦，可颂面包，可颂面包，可颂面包，冬瓜茶、鹿山花茶，喝个下午茶。沿路原来有未少信众设补给站，提供随乡的队伍点心饮料，让足忝，还佫有所在通休喘。不过头一天就有信众看到，好亲像有人甲食袂完的物件，乌白等伫涂骹，感觉这种行为实在不应该。看得蛮心疼的，因为这是大家的爱心，你拿一拿不吃，你要吃多少拿多少，你能吃多少你尽量拿没关系，可是不要浪费食物。香卡他们在行，他们也需要补充自己的体力嘛，那他们可能会背起来，或者是分享给其他人。乱桥18暗地，大家过暝煞来会到彰化，进前车祸重伤新港县蛋的姐妹啊家属真期待。目前姐是精神了后状况稳定，分泌指数已经升悬到11，院方嘛开始第2阶段严格甲 VR 的治疗。你以为他昏迷了，其实他感受得到。判刑最重要就是你要把他最熟悉、最喜欢、最热爱的。好，音乐播放给他。大汉的目睭会你咯。对。啊，不过会细汉的啊无。妹妹目前分泌指数也是3分，因为乱桥19度入来彰化，家属希望会当得到白沙屯妈祖的保庇，表示会设点心站，互信众做伙为这对姐妹啊加油鼓励。记者综合报道。